各位好，这边要讲解一下几种常见的咳嗽，并且是我能够掌握，自己也病过能够掌握的。那从比较常见的开始讲，这种是普通感冒过后，它是这里痒的咳嗽。这个试药期间比较难试到，因为它是不是药物直接导致，它是感冒过后啊，这个地方痒，晚上比较严重。遇到冷气比较严重，喝了冷水会比较严重，这是一般的寒咳。OK， 然后第二种是它旁边这边的这一种呢，它的特点就是好像你睡觉的时候这样子躺下去的时候，这个地方拉到，或者你自己用手这样轻轻压，两边任何一边这样轻轻压就马上咳嗽，这种也是能掌握的。那还有呢，就是这个位置这个痰中这个位置凹进去的地方，它是冷的时候有一点点痰，然后这种是很轻微的咳，它是这样，它不是那种很大声的。这个位置的也是体会过也找到。然后胸这两边里面呢，如果痰咳出来是很浓的黄黄的，有腥臭味的痰，也是有，这个也是掌握到。然后还有一种是干咳他咳的时候觉得这边痰难出，痰是黏住的，然后很难咳出来，喉咙有点干。然后通常我们会比较容易搞乱，就是因为喉咙有点干，可是又有痰。那一般人到底是要给他润喉呢？润喉等下生痰怎么办？所以这一组矛盾也是比较难掌握的。它的特点就是那个痰是连在那里，很难出，很难移动。基本上是这三种，还有一种就是如果觉得你们背后我喝了其中一个品牌的3合1咖啡过后这边冷掉，脊椎背后冷掉，然后那种咳嗽，它也产生痰那种咳嗽很可怕。它咳的时候，因为它在最深的部位，所以那痰在最后面的部位，它就咳嗽的时候是这样。它舌头会伸出来，把所有的肺里面的气压出来，来把那一个最后面最深的地方的痰咳出来。那个是咳起来舌头会伸出来。那之前这个地方跟这边咳呢，它都是有一个痒的位置。看一般要问病人就是哪里咳嗽的时候哪里痒，这边呢还是这边，还是这边，还是背后很多人我问这个问题的时候，好多病人会不懂要怎样回答。可是如果不是这样子问这几个种类怎么区分？你如果不这样子回答医师的话，我要问病人怎么去区分就是所以看病的时候，病人一定要最好能够讲出，或者说一定要能够讲出这个咳嗽是哪个地方痒，还是冷的时候咳比较厉害，还是口干的时候咳比较厉害。那再来现在讲到这个，好像那个寒性肺炎的咳还是这个两边的，在里面咳的话，它就是里面很冷到咳出来有痰或无痰都是这个里面的感觉。然后还有一种咳嗽，它是有痰的，有痰跟没有痰的咳嗽其实也不难分别，就是有痰的咳嗽，它每一次咳都是有痰被咳出来，所以有痰的咳嗽一般解决那个痰就可以治好这个咳嗽。那如果说有痰的咳嗽治了这个痰好了，咳嗽还没有好，我们再去治它本身那个痒导致的那个咳嗽。那一般的痰还是这个地方我们可以问你的痰哪里？你感觉哪里来的？最常见的伤风感冒过后是这个位置，然后如果是 COVID 导致的，还是这个位置或者比较中间，这两种。好像我刚才讲到了，那背后肺的中间那个痰，它也是那个会伸舌头那咳嗽，那也是其中一种。那主要就是这几种。